我新开的药，有2瓶这个什么肺喘什么的，就是咳嗽的药，然后有一个感冒过敏的药，然后这是感冒的药，然后这个是过敏哮喘发炎过敏什么的药，然后这个是小柴胡，就是感冒冲剂。然后这2个感冒的是不用吃的，是我跟他要的，让他给我开一点，让下次感冒了就不用来医院开药了，直接自己泡点喝就完了。然后这个是我咳嗽还没好给我开的咳嗽的喝的止咳的药，然后还有这个是消炎，应该是这个也是要吃的，这个是哮喘、过敏、鼻炎什么的。然后一共花了总费用100多，但是他医保报销嘛，报销完了以后只需要自付25块6毛7，这25块6毛7是医保的个人账户付款的。